女人到了30岁的时候，身上会贴着很多的标签，比如说孩子、家庭、丈夫。这个时候的女人整天就是忙于这些琐碎的事情，忘记了保持身材，甚至忘记了打扮自己。但是女人始终是女人，无论年纪有多大，总是渴望着被关爱、被疼爱、被自己爱的男人呵护着。但是如果30岁的女人做到学会自我欣赏，感情始终如一，能够自律，能够知道填充自己的知识库，也懂得独立，那么无论生活给你怎样的考验，你依旧过得高贵，过得舒适，过得自由。30岁的女人应该学会自我欣赏。自我欣赏不是说自我膜拜，更不是说自我膨胀，自我欣赏仅仅说自己充满自信，能够自己读懂自己的美，能够给自己明确的定位，当发现自己的优势就努力奋斗，肯定自己所做的事情，不犹豫，不畏缩，有底气。这样的话，这种女人就会自带气场，会一种出场就艳压群芳的感觉。自信是骨子里散发的美，所以女人要学会自我欣赏。30岁的女人千万学会自律。30岁的女人如果能够自律，坚持锻炼，保持身材，坚持护肤，保持美丽，坚持看书，保持学习，这样的女人怎么可能没有魅力呢？有一句话大家耳熟能详的话，连自己的身材都掌控不好，拿什么掌控自己的人生？虽然说得很直接，但是说的确实是事实。所以30岁的女人一定要情感专一，同时一定要严格自律。30岁的女人对待感情要专一，学会忠贞。感情一直是女人最难以理清的事情，不过不管感情观是有多么的难过，女人既然选择了，就要忠贞不二。因为只有对待感情专一的女人才更具有魅力和吸引力，也才更值得男人真心去珍惜你。30岁的女人要知道学习，知道用知识武装自己。涵养是女人内在的美，是别人学不去的，也是丢不掉的。很多女人30岁之后走的是成熟路线，但是如果一个女人除了成熟的美，还自带涵养的美，并且谈吐不俗，那么这种女人哪能不是尤物呢？美丽是暂时的，只有知识是永远的。独立的女性不惧怕一切困难。30岁的时候，很多女人觉得累，因为要为一个家操劳不已。但是如果女人思想独立，工作独立，生活独立，那么男人会觉得你真的辛苦了，所以很有可能会给你更多的关爱。另外，如果你赚了钱能够养活自己，那么你就有了自己的地位，所以经济独立、思想独立的女人也越来越美。